今天准备给这些小鸡、小鸭、小鹅穿上衣服，速冻保鲜。这叫啥？这叫挂蜡是吧？挂冰蜡，挂水蜡，这是。哇，这已经挂过2遍了。挂2遍了。看，今儿天儿比较热乎。洗个凉水澡。这玩意儿说，我这马上就崩皮了，崩皮就可以装袋储存了。崩皮装袋就往那里头码。看里边全都锁鲜了，这样它就不风干了是吧？风干啥了？有一层保护罩了。来自老人的智慧。这是大东北呀，大自然馈赠啊！南方杀这些小鸡往哪高？南方也不杀小鸡，随他们直接吃了。南方都现吃现杀，是新鲜的。咱东北没办法了。你东莞整这玩意儿，整小鸡整的更板正，让咋的就咋的嘛。这拖到东北了，这小鸡啊！我感觉这小鸡腿现在一掰就一个，嘎嘣一下就得下来。亮晶晶的，像糖葫芦似的，真像。看这气温啊，刚刚炸完，亮晶晶的。东北冰糖葫芦都这么蘸的，新高糖呢。这叫360度无死角的锁鲜。啥时候想吃，自然解冻，就开始炖。水分不流失。小时候脚冻了都高凉水换呢，一换都换出冰来。脚、耳朵、鼻子，脚换出冰了。对呀、我这耳朵都换出过冰。用热水的话就烂了，就高凉水往里一插，就换出冰来了，跟冻雪狐狸似的。你说那回收粮车坏了，你耳朵冻坏了就是吧？哎呦我这咋沉呢？这是最大的，这确实最大。这么比就能看出来多大了。43号手，这是一个大洗衣盆，这不是一般的小盆啊。这不是小包子。好了，这是已经挂完蜡的了，开始装袋，留着过年吃了。这会儿应该往哪儿拿？你往这儿放完，放完以后装那里，装车直接，人家装车，等会儿吧，要车大了，超大了。哦，那筐里装的。这个行，这个装车行。真的，我先扔上面啊！我不想走了，不吉利呀、不能装车今天。这小鸡儿装了2筐，23只。找到了是吧？哎呀，这两天得咱得炖崩一个呗，干崩。有没有参与的啊？视频下方留言啊！很想吃鸭子，报名啊！最后一只，完美收官。手有点麻了。整3大筐，这鸭够吃的。我看能吐了啊！就放这屋了。大冰箱，天然大冰箱。这整什么了？这高以前赶上往这里高，操的，谁他妈都玻璃给敲了，高袋子一下子全扛跑。你还给整个带轱辘的。网上到过年期间一看年货没了，这心痛啊！以前经常没吗？那真得哭啊！
大过年几会儿你说这冻里冻市的小鸡儿、五花肉、一锅端，猪肘子、猪蹄子。咱那个五香村一家黄豆都丢了，连四轮子都开起来，黄豆装四轮子拉跑了。一会儿在门上写着啊，这屋里没小鸡儿。这就是咱们猫冬的食物。下再大的雪也不怕了，家里有米，库里有鹅。要不要给他？哎，有没有透明胶带给缠一下子？系完事了，馋啥呀你？系没有那样系的。你吃的是多不方便。对，过两天回家我这装车麻烦是吧？嗯呗。你安排回家行程吧。好了，整晚了没有啊？我一会儿走。我送你。你走我。妥了。那他们离远点，就到时候。有想吃的报名啊！今天任务结束了。这个家人，个个来取啊！